各位朋友，国民党的主席郑丽文正面临着上任以来最为严峻的政治考验。尽管他呢展现出强烈的政治企图心，试图扮演造局者的角色，但外出的交流开高走低，以及随之而来的党内的信任危机，正让他陷入腹背受敌的困境。郑丽文呢，在访问大陆期间取得了正面的回应，但是在随后的6月外出的交流中却遭遇了冷遇。相较于台中市的市长卢秀燕、民众党主席黄国昌，乃至紧随其后的立院院长身份窜美的韩国瑜，郑丽文呢，不仅接待的规格明显的偏低，且被外界解读为因过分亲近大陆被刻意敲打与警告。这种外部环境的落差直接削弱了他在国民党内的政治威信，也给了党内其他的势力顺势崛起的契机啊！随着国民党这个领导权威郑丽文的动摇，国民党内的太阳们再度活跃，卢秀燕、韩国瑜等人成为支持者各拥其主的政治动员资本。而朱立伦也凭借旗下的李四川、柯志恩等选将的提名优势，也被视为2028的潜在竞争者。更令郑丽文尴尬的是，这种信任危机已经直接蔓延至地方选战。面对年底的9合1的选举，蓝营的参选人的普遍对与郑丽文同台造势呢，持观望甚至是回避的态度。尽管郑丽文坚持自己有票房，但是李四川快闪必见，柯志恩刻意强调党内造势，无不折射出地方选将敬而远之的现实考量。有选务人士甚至是悲观预判，在选战后期，郑丽文可能会面临无台可战的窘境郑丽文的内部治理呢，也亮起了红灯尹乃菁的辞职与公开的批评与郑丽文割席断绝姐妹情是吧？那也暴露了国民党内部的这种离心离德。同时呢，他在无人机条例、军购预算等议题上的表态反复，也引发了深蓝阵营的困惑与不满。资深的媒体人董志森也指出，已有不少原本力挺郑丽文的大佬和党内人士感到后悔。现在呢，郑丽文可以说是面临着幻柱般的内忧外患而这里边呢，卢秀燕跃跃欲试，现在呢，真的是准备抢班夺权，政变了。为什么呢？因为吴子嘉呀，在28号的时候鼓励说，卢秀燕你赶快解决了郑丽文郑丽文是败票女王和灾难，卢秀燕你要选2028必须解决掉这个问题。郑丽文因一系列的争议言行被岛内的舆论贴上票房毒药郑丽文尽管予以否认但是呢，吴子嘉在节目中呢言辞激烈，痛批郑丽文是败票女王、麻烦制造者，更直言她是个灾难。吴子嘉呢在28号的节目中指出，郑丽文自我感觉良好，参选人见她就跑。她最大的特点是在于没有挫折感，习惯将外界的批评转化为对自己有利的解释，始终沉浸在自我感觉良好的快乐人生中。吴子嘉说呢，郑丽文自认为有票房，且坚持的亲路线呢不会影响选票。实际上呢，他只要开口讲话，往往会对自身的选情造成负面的影响。毫不留情的将郑丽文定义为败票女王和麻烦制造者。他说呢，国民党内部的参选人对此心知肚明且非常聪明，一旦看到郑丽文，为了避免被拖累，就会赶快避开。郑丽文的存在对于台湾而言是一种灾难点名卢秀燕，若想选2028必须先解决郑丽文的问题。吴子嘉他直言，国民党当前面临的困境，要怪就怪卢秀燕当初没有参选党主席。吴子嘉强调，如果卢秀燕有意角逐2028，就必须首先将郑丽文这个麻烦给解决掉。那个
卢秀燕还真听了吴子嘉的了，卢秀燕动手了。卢秀燕29日晚间北上会晤蓝委，力推无人机法案。卢秀燕这是以国民党共主的身份邀约赖世宝、黄建豪多名国民党的民意代表座谈这就是主动发声，推动党团自主，针对性极强，意在弱化国民党主席郑丽文的政策主导权经过无人机条例这件事儿，国民党中央统筹约束力会持续下降，未来的党内的所谓的大政方针将由立院党团还有手握县市执政资源的地方诸侯共同主导就是把郑丽文给架空了。各位，这不就是政变吗？妥妥的换柱 2.0 媒体人陈辉文也直接跳出来不客气的说，你卢秀燕你就是在搞政变你一个市长你想干什么？陈辉文怒给卢秀燕打0分，痛批其夺权吃相难看，急就能当选吗？在波诡云谲的台湾政坛，一场关于权力边界与政治诚信的激烈交锋正于舆论场上演。资深媒体人陈辉文在30日的节目中，将矛头直指近期动作频频的台中市长卢秀燕。他毫不留情地给出了0分的极低评价，并连珠炮般抛出灵魂拷问，直指卢秀燕早已将心思从市政转移至2028年大选，甚至涉嫌在党内搞夺权戏码。这番言辞犀利的炮轰，瞬间将蓝营内部潜藏的路线之争与权力博弈推向了风口浪尖。陈辉文在节目中直言，卢秀燕近期的种种举动显得过于急躁，甚至到了吃相难看的地步。他毫不客气地指出，卢秀燕在台中市长任上已逾7年，眼看任期即将结束，便迫不及待地开始为2028年的大位铺路。这种人在曹营心在汉的状态，不仅让他的施政重心严重偏移，更是对2000多万台中市民的极大不尊重。陈辉文反问道，既然心已经不在台中了，还当这个市长干什么？你急什么呢？急就能让你当选吗？引发陈辉文这番雷霆之怒的导火索是卢秀燕在6月29日晚间的越界之举。当晚，卢秀燕绕开国民党主席郑丽文及党团召集人傅昆萁，径直北上与黄建豪等多名蓝营民代私下会面，并对蓝营版2400亿元无人机特别条例指手画脚。这种试图绕过党中央，直接向基层民代施压的操作，被陈辉文视为对郑丽文主席的公然挑衅与极不礼貌。陈辉文进一步剖析了卢秀燕此举背后的深层政治动机。他指出，卢秀燕在会面上的表态，实质上是向民代们传递一个信号，不用理会党中央的决议，你们自己决定就好。在陈辉文看来，这已经不仅仅是简单的政策建议，而是赤裸裸的另立党中央与夺权行为。他毫不留情地戳破了卢秀燕的政治伪装，质问其究竟有何资格对2400亿的军购案发号施令。请问卢秀燕，你凭什么去提建议？陈辉文在节目中火力全开，连续抛出几个致命反问：你是民意代表吗？你是党主席吗？你是智库负责人吗？都不是。既然都不是，你建议什么呢？他进一步指出，如果台中市长可以随意对党务和军购指手画脚，那台北市长蒋万安、桃园市长张善政是不是也要来提建议？这种跨界的干预不仅破坏了党内规矩，更让前线民代们情何以堪。陈辉文还毫不留情地扯下了卢秀燕长期经营的妈妈市长人设遮羞布。他回忆起卢秀燕去年拒绝参选党主席时，曾信誓旦旦地表示心要留在台中。然而如今，卢秀燕不仅频繁在上班时间大谈政治，私下串联民代，甚至在军购案上公然与党中央唱反调。陈辉文痛批其言行不一，虚伪至极。你去年说不选党主席，现在卸任市长了吗？如果没有，你为什么这么假？纵观整场风波，陈辉文的批评可谓一针见血。他不仅看透了卢秀燕急于为2028年大选积攒政治资本的野心，更敏锐地察觉到了这种地方诸侯试图以市政资源换取党内话语权的危险倾向。在陈辉文看来，卢秀燕这种既要当市长又要搞夺权的投机做派，不仅是对台中市民的敷衍，更是对国民党内部体制的严重破坏。这场由无人机军购案引发的内部互撕，表面上是政策分歧，实质上却是蓝营内部对于未来主导权的激烈争夺。
卢秀燕试图通过绕过党中央、直接对接民代的方式来树立个人权威，但这种缺乏政治伦理的越界操作，不仅未能赢得尊重，反而招致了党内重量级人物的猛烈反扑。陈辉文的0分评价不仅是对卢秀燕个人的严厉警告，更是对整个蓝营内部乱象的深刻忧虑。当心不在焉成为常态，当夺权戏码频频上演，这个百年政党又该如何在2028年的大选中凝聚人心，重获新生？这无疑是摆在所有蓝营支持者面前的一道沉重考题。陈辉文其实看得很明白呀，卢秀燕就是要政变呀。陈辉文说，卢秀燕其实说你们不用理会郑丽文的党中央，你们立委自己决定就好了，这就是架空郑丽文另立党中央啊。卢秀燕现在是要夺权吗？对，卢秀燕就是要夺权，郑丽文很危险了。各位，你们如何认为啊？点个订阅，咱们下期再聊。